的那个齿轮培林已经脱落。这个缺15的脱牙器，这里的就还不知道了。这一颗可能要去买一只，差了的条，修铃。哦，拆下来的，准备要换新的油封。贴到这边。这一次换了2颗培林。其中这一颗好像没问题，但其实很卡。这一颗不用看，基本上就是整个脱落，足足少了1颗。但是因为没有阻力，所以它跑得非常的顺畅。整理完毕。这个准备要封起来了。好，培林之后声音没有了，可是因为是新的油封，所以变得比较紧。